发的就是这个男人，曾经参加过1944年 D-Day 诺曼底登陆的 John Nichols， 他是一位95岁的老烟枪哦，他还在去年呢获颁了法国最高等级的法国荣誉军团勋章。但是更厉害的是，你看战争杀不死他，抽烟快80年也杀不死他，甚至连武汉肺炎也拿他没辙。他之前确诊，他不幸确诊了武汉肺炎。那家人想说啊，完了，年纪大又是老烟枪，连呼吸都很困难，尽管打开电脑，没想到他坚持不住院，后来医护人员呢让他留在安养院里面好好养病，结果这养着养着竟然就康复了，简直是奇迹。果然呢，老兵不死，而且成了传奇。那么他在美国有公司发展出的新科技，用无人机。